大家好，欢迎又回到我的频道文芳二宝 Reading Mom。那我今天呢，想给大家分享的内容是只读绘本识字法的优势以及注意事项。我简单总结了以下几点，都非常的重要，希望大家都能够仔细的收看。那么第一点呢，就是图形记忆。我们知道，每个汉字呢，对于小朋友来说呢，其实就是一个图形。小孩子记忆图形，他们是非常的容易的，这点呢，咱们成人根本没法比。那如果呢，我们不是刻意的教他认字，就是像这样随手指着书里的文字，那孩子呢，就会通过潜意识自主学习到非常多的文字。大家要谨记，认字呢，一定是孩子自推的，而不是被妈妈们推着往前走。那我记得有一次呢，偶尔听到杨洁老师，那也就是这本书《让孩子心悦诚服：亲子沟通的技巧和训练》一书的作者呢，他有一次提到，孩子学习呢，80%都是通过潜意识来吸收的。那我呢，特别认同这一点，所以呢，我在这里特别想强调的就是，你如果希望孩子学什么，尽量呢不要刻意教他，而是要潜移默化的引导他。那就比如说只读绘本这件事，一旦呢你指着书里的字跟孩子说你看这里，你看这里，咱们多认几个字呀，或者说你对孩子就说，哎呀，你怎么又走神了，认真看呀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一出口，阅读绘本对孩子来说其实就变成了任务，他反倒不乐意跟你一起读书了。那我们说呢，越是从小孩就开始起用这种只读的方式呢，与孩子们共读绘本，孩子适应的就越快。当然呢，我们也可以跟小孩一起只读古诗啊、声律启蒙等等。我呢不太赞成跟孩子们一起读四书五经，但是呢，诗词却可以滋养孩子们的诗情和文采，让他们感受到咱们中国古文的节奏感与韵律感等等，却是一件非常有益的事情。那只要他们平时呢也有读大量的绘本，咱们就不必担心说他们的中文输出问题。而且呢，跟小孩子们一起读古诗是不需要给他们解释词句的意义的，孩子们读得多了，自然就会领会到诗中的意境。这一点呢，其实很多家长们都有切实体会，我就不详述了。我在第2期视频里呢分享过，跟孩子们有时间呢也会一起读古诗，通常呢我会打印出大字版的诗词来跟孩子们一起读。小孩子的记忆力呢特别的好，基本上呢他们读上个几次，一首诗就背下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不能指望说孩子们总是在只读。那这里呢，我可以分享一下我家妹妹刚刚2岁时，睡前拿着打印纸读古诗的视频。青玉案元夕拿手，西晋集杜甫乐府花前树，故吹落西如雨。宝马雕车三马路，凤箫收动，玉壶瓜转，鱼龙舞。儿悬两华季语，少女一二三四，这里识他千百度。蓦然回首，那园翠翠都火燃三处。那随着年龄的增长呢，我家孩子们就更倾向于读绘本，因为故事更有趣嘛，诗词呢读的就相对少得多了。我们说，如果有的小朋友呢，他已经习惯了读绘本时只看图，爸爸妈妈切记强迫孩子要立马跟着他能看字，因为呢，这只会让孩子对读绘本这件事呢产生反感。毕竟读书才是最重要的事情。那孩子不想让你只读的时候呢，你一定要尊重他的意愿，毕竟他这么多年已经形成了目前的一个读书习惯，你只能说慢慢的，偶尔呢加一些只读的动作，给孩子们一些时间来适应。我记得我家姐姐刚开始的时候也不习惯只读的，我也只是尽量遵循她的意愿，只在一些比较容易只读的地方，就是比如说那些不会遮住画面的地方，偶尔只读一下。慢慢的随着时间的推移呢，他就适应了只读。因为小孩子的适应力其实是很强的，但是呢，他们不喜欢被大人们命令，甚至是强迫做任何事情。
所以我们一定要遵循孩子们的内在规律，无痕地引导他们，让他们感觉不到教的痕迹。这才是一种润物细无声的影响，对孩子是最好的教育。那有的家长会问说，孩子看字了会不会忽略图画书里的图呢？毕竟这么优秀的图画书，孩子呢这么小，应该多吸收一些优秀的绘画创作。那我的回答是呢，通过指读的方式跟孩子们一起阅读绘本，孩子呢不会漏掉任何画面的。只要呢你在跟他指读的时候，也同孩子呢一起观察画面，尤其是当孩子们很感兴趣的仔细观察某个画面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要打断他就好。小孩子们读书感兴趣的地方呢，他们都会给你指出来，而且呢，我经常发现我家娃们注意到画面的很多细节呢，比我要快多。我记得有一次呢，我们家的孩子们在妹妹的一个朋友家玩耍，小朋友的妈妈呢拿出来一本找一找的这种德语书，她呢每翻到一页，读完问题说要找什么，那我家的姐姐妹妹几乎每次都是第一个找出来的。那这位妈妈当时就很惊讶，说呀，他俩找这种隐藏的东西速度比我这个大人都要快。我呢当时没说什么，心里呢却很明白，他们看了那么多的图画书以及文字，就连文字间的那种细小的区别或者是差别他们都能识别，找这种画面里隐藏的东西不是小菜一碟吗？那么第二点呢，就是绘本阅读时呢，只需要完全按照原文指读，不需要加进任何自己的语言。我知道有些妈妈们自己的文学水平很高，特别会讲故事，他们也觉得小婴儿会听不懂书面语，将书面语呢转化为口语来给孩子们讲故事。我呢非常不赞成这种做法。你给孩子输入的是什么语言呢？他学会的就是什么语言。这一点呢，尹建莉老师在他的《好妈妈胜过好老师》一书中呢也有阐述。尤其呢，我们说我们要指读，你把自己的语言加进来呢，就会让孩子们没有办法将语音和文字图形对应起来。那么第三点呢，指读绘本呢，可以让孩子们批量识字。这不仅仅是因为小朋友呢，他会经常选一些同样的书来读，而且呢，也因为很多的常用字词呢，会出现在不同的绘本中，我们重复读到它们的几率是非常高的。那么人们总结的常用字词2000还是3000等等，其实是非常有道理的。我记得妹妹刚2岁的时候呢，有次呢，我刚要跟她一起读一本书，刚刚读了个题目，糟糕的什么什么。抱歉，那本书的名字呢，我已经记不太清楚了。那妹妹呢，马上就会指着糟糕的糕字跟我说，妈妈，这个字呢，很像佩奇绘本里的蛋糕的糕字。后面呢，我接着呢又给她读书里面的内容，她时不时呢就会指出个什么字来，就说妈妈，这个字有点像什么什么里的那个字。那我就发现呢，刚满2岁的妹妹呢，已经一下子认识了好几十个字。第4点，我想说的是，孩子们不是一个字一个字的孤立来识字的。大家看我上面举的妹妹认字的过程，她指着糟糕的糕字说，妈妈，这个字呢很像蛋糕的糕字。你看，读了一些绘本以后呢，孩子们其实是通过词组来记忆并且抽取汉字的。比如呢，我随便举个例子，孩子们呢有可能指着漂亮的亮字说，这个字念漂，那就是因为呢，漂亮这2个字呢，在他们的大脑里呢，最初是被放在一起存放记忆的。那随着这2个词在不同绘本中的重复出现，或者呢是这2个字在不同的词组中，比如说漂泊、闪亮反复出现，那么他们自然就能区分出来哪个字是漂，哪个字是亮。这一点呢，大家在日后的实践中呢，自然也会有所体会。那么第5点我想说的是，亲子阅读呢，会让孩子们通过上下文轻松地 get 到词组或者是成语的意思。我们其实根本不需要给他解释这个词是什么意思，或者那个成语是什么意思，他们很快就能把在绘本中学到的词汇呢运用到生活中。那姐姐呢，就是因为读了她的第1套中文绘本《鼠小弟》后，才开始慢慢跟我讲中文的。妹妹呢，3岁多时，经常一张口就是成语。认识我比较早的朋友呢，肯定见过我以前在朋友圈分享过妹妹在日常生活中讲的成语。
只是后来呢，大部分的朋友圈都被我给删掉了，没法在这里分享给大家了。那最后呢，我想总结一下，为什么我分享的主题是儿童如何轻松实现中文自主阅读呢？因为用我分享的这个方法呢，第一，家长不需要专门花时间去教孩子认字，最主要的是对儿童来说，他们不需要靠主动意识去学什么生字，而是靠潜意识，让他们在快乐自主的状态下轻松记忆很多的汉字。那孩子一旦呢进入识字敏感期，他们的识字速度就会飞速增长。因为我上面已经说过，通过绘本指读法呢，他们对字词都是进行批量记忆的，最后突破2-3千的识字关是迟早的事。那我在这2个星期呢，已经收到了很多家长们给我的一些积极反馈。他们的孩子呢，通过指读绘本法呢，已经对汉字开始变得敏感了。那比如说，有一位妈妈也跟我说，以前呢，她在家里的墙壁上、走廊里会经常贴一些汉字，孩子走过路过从来都不看一眼。自打这2个星期开始，她同孩子们一起通过指读的方式读绘本，孩子们会突然跑到墙边，指着这个汉字说：“这是这个字，那是那个字，等等等等。”那我很高兴听到这样的一个积极反馈。那虽然呢，有些家长已经看到了孩子通过指读绘本慢慢开始认字，或者是对字变得敏感了这样一个成效，但是我想呢，很多家长呢还是需要耐下性子来，千万不能急于求成。因为呢，用指读绘本法呢，不是说用几次就能生效的，它一定是一个长期的持续的过程。我们说量变才能达到质变，只要我们家长肯坚持，效果呢到后来一定是立竿见影的。那下一期视频呢，我呢会将指读绘本识字法呢与其他的识字法进行比较总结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并转发我的频道，留下你们的留言，非常感谢，下期再见。